我本来要去前面油菜地的，结果在这里发现了谁丢了一窝鸟，看一下，有一只已经死了，下面2只好像还有呼吸。为什么我要用棍子？因为我担心上面这一只死的身上爬出来什么东西，让我很害怕。我相信大家都懂得。看一下啥情况？这一只什么情况啊？我总感觉它还有呼吸，但是看这个肤色好像又不是活的。基本上确定上面2只已经死翘翘了，但是第2只我总感觉它有呼吸，的确是死的啊。下面1只还是活的，可能就是因为它在下面才逃过了一劫。另外2只是真的死的，但是地上的有一只我总感觉它有呼吸，但是就是死了。这一只身上现在冰冰凉的，我估计今天要是不发现的话也死了。前面那一块基本上都是油菜地，我刚正准备下去，都是这2天割的。有一块油菜是今天割的，所以我准备去看一下，结果就碰到它们了。另外2只就比较惨了，为什么每次不能提前发现呢？把这个家伙带走吧，不然的话它也会死。身上冰冰凉的，带回来第一件事就是给它保温，强行给它塞了一点食物，也不张嘴，也没有叫声，特别虚弱。过了几个小时，我刚听到它有微弱的叫声了。过了1夜的时间，它身上长了这么多羽毛，而且精神状态也恢复了，神奇吧？会主动张嘴要食物了，状态非常好，就是太瘦了，其他的没啥问题。第3天，它身上的羽毛更多了，不过状态看起来还有点不是很好。胃口是真好啊，给它搞点虾仁，你们看它多能吃。一次可以吃这么多，胃口还可以，就是这个状态一般般吧。毕竟在死亡的边缘走了一圈，也很正常。第5天，身上的羽毛已经基本长齐了，看起来状态不错。第6天，变化不是很大。第7天，它的天赋已经觉醒了，给它挠痒痒，它一脸享受的样子，特别舒服。第9天，看一下它的尾巴已经长这么长了，这2天没什么时间理它，然后给它挠痒痒，它都没反应了，它变了。第10天，它彻底叛变了。我刚才试图给它挠痒痒，它好像见到了鬼一样，直接钻到草丛里面去了。我追过去，它到处跑，真是一个白眼狼啊！今年油菜地就这样结束了，一共就捡了2只鸟。行吧，大一点，全部放生，全是没良心的。赶紧把水倒掉了，看一下，还好还没死。我真的是打死都想不到，有一天这个家伙会钻到这个瓶子里面去。被我发现之后，赶紧把水给全部倒掉了。刚才我试图把它给倒出来，出不来呀，然后又拽它的腿，它拼命的挣扎，我怕把它腿给扯断了，所以说我准备把瓶子给锯开。这下好了吧？浪费我一个储存水的瓶子，不过这个家伙还活着，也是万幸，求生欲特别强，爪子的抓力还行，应该是没啥事儿。这要换成其他的鸟，可能早就淹死了。我真的很好奇它钻到瓶子里面是去干啥去了。还好我要拿桶给鸽子换水，结果就发现这个家伙在里面。一开始我还想着肯定救不活了，赶紧把水给倒了，没想到它还是活的。找个笼子先把它关起来，然后让它羽毛晾干。现在温度特别高，不需要用吹风机给它吹。就这里吧，可能半个小时羽毛就干了。等一会儿我们再过来看一下，看起来问题不大。我之前不是给大家说我们这边长期停水吗？所以我买了很多桶装水。这个桶用完之后，等有水的时候会储存很多水，喂鸟啊、喂鸡啊、喂鸭子都可以。结果就出了这事儿。要说别的鸟往里面钻，我还想得通，这玩意儿钻进去干嘛呀？而且我发现桶里面还有一块肉，我怀疑是不是它想把肉藏到桶里面去，然后掉下去了。现在外面的温度很高，在外面吹了半个小时的风，羽毛基本上已经干了，不过状态还是有一点点差。来试一下你现在的这种状态，敢不敢动鸽子？
其实平时它也不敢啊，血脉还没有觉醒，不然的话早都把它放到山上去了。这一只鸽子就不能看到我，看到我之后不停地转圈圈。来呀，攻击伯劳啊！它不敢，有血脉压制。给它整了一个面包虫，它直接飞到树上去了，看起来是没啥事儿啊，状态没有正常的时候好，不过相信过几个小时就会恢复，已经没啥事儿了，救回来了。我又捡到小鸟了，身上湿漉漉的，一只刚学飞的黄藤鸟。昨天也是下了半天的暴雨啊，积水挺多的。我刚刚吃完饭，骑着我的小电驴，说带布丁出去溜达一圈，结果就在这边发现这个家伙在水坑里面。还好水不是特别深，不然的话它已经淹死了。正常情况下，这种学飞鸟，如果不是因为它的翅膀打湿了，基本上是抓不到的。我已经听到了它父母的呼唤，就在前面那一片菜地里面。哎，这里刚刚我看到还有一只，布丁闻了一下它，一下就钻到这一块红薯地去了。看来这是一窝啊，都在这里。我已经看到它的父母了，好着急呀，在那里叫的。这家伙也是真奇怪，孩子掉到水沟里面，不管不问，被我救起来了。他现在着急了，本来我准备把这个家伙直接放了的，但是这身上湿漉漉的，离家又近，我决定带回去用吹风机给它羽毛吹干了再带出来放，这样它的生存几率更大一些。正准备回家的时候，你们看我在这里又发现了一个啥？菜地里面捡了一颗蛋，也不知道是鸡蛋还是鸭蛋，已经爆浆了，就原地放生吧。给这家伙带回来，我刚回家拿个吹风机的功夫，它就跑了，飞又飞不起来。用吹风机把它身上的羽毛吹干，这样它生存下来的概率就会大很多。最近经常下暴雨，加上鸟都在繁殖最后一窝，所以幼鸟还是挺多的。没有被我们遇到一个算了，适者生存嘛。要是遇到了，偶尔给它辅助一下，它就可以活下去。主要要把它肚子上的羽毛给吹干。这种幼鸟肚子上经常都是光秃秃的，受凉之后死亡率是很高的。现在全身的羽毛已经被我给吹干了，是不是立马就不一样了？看起来呆萌呆萌的。而且我用吹风机给它吹羽毛的时候，它好像特别享受，一动不动。现在带去放生。户外碰到这种幼鸟，什么地方捡到的，就在附近找合适的位置放生。这一块离马路稍微远一点，而且遮挡物比较多，就在这儿给它放了。哎，我发现这帮家伙特别喜欢这一块红薯地呀，这只也钻到红薯地去了，飞行能力还挺强的。而且他的父母又过来了，已经发现他了，我们赶紧走。这货有点过分了，走的时候还在我手上拉一坨大便，擦干净带狗子去玩。这一条没人要的流浪狗也追过来了，怎么就没人把它捡回去养着嘞？天天跟着我们家布丁，带布丁在这个路口吹吹风，挺凉快的。不过我总感觉要下暴雨了，那一条小狗子已经跑了。出来还不到10多分钟，下大了，溜了溜了，回家去。希望那个小家伙能挺过这一场暴雨，祝福他吧。早上又整了40斤鸽粮回来的，现在鸽子越来越多，真的是特能造，每个月打底都是40斤。关键是送别人的几只鸽子全部都飞回来了，感觉以后送鸽子不能送得太近了，没啥用，一下就飞回来了。有一只送出去的鸽子飞回来之后，被我家另外一只鸽子给欺负惨了，好几次都掉到池塘里面，被我救起来了，又掉下去了。这一只太瘦了，所以老是被欺负。等一会儿把它关起来养一段时间，好难搞啊！送得近的它们飞回来，远一点又运输不了。最近的私信60%都是问我要鸽子的，好多地址都发过来了。这东西运输不了，活物不能快递，不然的话可能有100万只都是不够送哦。其实我比较在意的是这2只天天咬我的公鸽子，这一只嘴巴比较短，咬人特别舒服，
我每天都要让它咬2口。这一只也特别喜欢咬我，它嘴巴比较长，咬人相对来说痛一点，不过也还好吧。对的，这一只母鸽子我也挺喜欢的，不过它不会主动攻击我，都是我惹它之后它才会咬我，也特别有意思。这个家伙，你说你们几个怎么都喜欢攻击我嘞？你们就不能互相咬一下吗？来，放到一起，转移矛盾，互相攻击，不好使啊。他们看清楚是同类之后就不打了，然后还是喜欢打我。鸽子从上面咬我的手，脚下有鸭子咬我的腿。这几天我发现这几只鸭子又开始喜欢咬人了，别说鸭子咬人是真痛啊。所以说嘞，作为比较喜欢拱火的我，必须要给他们制造一点矛盾，让他们互相攻击，总要心里找一点平衡，是不是？哎，干得好，干得好，鸽子你是好样了，真没用。这么大的块头居然打不过一只鸽子，落荒而逃啊！其实我主要是想看这玩意儿被揍，这家伙太彪悍了。家里目前养的动物好像还没有能打得过他的。这家伙偶尔能偷袭他一下，但是多数都是输的。来，奖励你咬我一口。好，差不多了。这家伙好像又下蛋了，现在已经发展到半个月繁殖一窝了，这速度真的是恐怖如斯啊！我逗鸽子的时候，总感觉有水落在我头上，抬头一看，一只土话梅在这里洗澡嘞。这上面有水吗？还真有，这是以前喂魔术鸽的。这个水是真脏啊，这样都能洗澡。本来还想给它挠个痒痒的，这家伙警惕性好高啊，一下就跑了。一般的鸟在洗完澡之后，羽毛打湿了，飞行能力会下降，所以它们的警惕性会变得特别高，这是它们的天性。现在羽毛干了就下来了，看它的样子好像不想让我给它挠痒痒嘞。算了算了，你自己玩吧，再见。你们就说这热不热闹吧？前面是鸡哥的叫声，后面是鸭子，这又来了一个大公鸡。我感觉我被前后包抄了，没事儿，一个个的解决。你说你一天没事你吼几嗓子干啥嘞？吵不吵啊？这是接力赛呀，又来了，就罚你在这里面壁思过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会过来扶你起来，不要对我招手，有本事你就自己起来，那是你的实力。我还要去解决另外一个了。哎呦，你还主动来找我来了是吧？要不是我担心他踢我，我早都把他给制服了。主要他现在是伤员呢，前几天在田里面玩了一天，回来之后眼睛肿了，感觉像是被什么给咬了，不过问题不大，并没有影响他这噪音般的嗓音，发挥依旧是这么稳定。这个家伙我跟你们讲很特殊，这个种群估计就他的智商不够，我放生了那么多鸟，就他不好放生。反正不是今天这里出点问题，就是明天那里出点问题，不是在受伤，就是在受伤的路上。好了，你也安静了，是时候该把那只鸭子给放了，它还在这里招手嘞。你自己就不能有点出息，自己爬起来吗？来，我给你个支点，起来。这个支点好像只能让它转圈圈。惩罚时间到，起来吧。终于有点出息了，起来了。和鸭群汇合了，就是中间那一只。你们猜他在说什么？一直在说话，就是听不懂。我猜肯定不是夸我，大概率是在骂我，反正听不懂无所谓。对的，刚才另外一只扯着大嗓门叫的就是这个家伙。一段时间不理你，你这小子叫声越来越大了啊！关键是还惩罚不了他，躺在地上一下就起来了，你说气不气人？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不像鸡哥，我听到他叫声太吵了，我还能来一个手动闭麦，这不闭上了吗？哎，不对呀，这小子今天也闭不上啊，要我抠电池是吧？一点面子都不给我。
也还可以了，起码降低了分贝，没有那么大的噪音。总体来说，肯定比鸭子强一点点，起码嘴巴没有鸭子那么硬，不然的话，它嘴巴怎么会断呢？是不是？你小子站在后面干啥呀？打又打不过，又喜欢凑热闹，赶紧走啊！等一会儿他又要打你。鸡哥这一会儿情绪很激动呢，指不定马上就要发脾气了。谁知道下一个倒霉的是谁呀？上树了！等一会儿我还要给这个家伙眼睛上擦点药，天天都在受伤。要不是他运气好，或者说我对他照顾有加，可能他的坟头草已经3丈高了。今天温度有点高啊，看他热的。但是这个位置又安全又凉快。等他午休一会儿，晚点给他擦点药。鸭子都下水了，奇怪哦，最近鸭子也不追人呢，也是好事，免得我招架不住。买2盒盒。我就过来给爷送点药。这狗子听到了，叫得撕心裂肺呀。走，过去看看。哎，才几天不见，这个家伙住这里来了吗？这里之前还上了一个狗子啊，那狗子去哪里了？你这是取代了他的位置啊，但是那狗子在哪里呢？这里是鸡，也没有啊。等一会儿问一下，既然来了，就把这狗子放出来玩一下。上次有个兄弟说这狗子一直盯着我看，肯定我有一只手拿的火腿肠。你们看一下，我的手是空的，什么都没拿，但是他一直盯着我。哎，去那个位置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操作我完全看不懂。我手上真的什么食物都没有，他就是喜欢盯着我。哦，那个地方有猫嘞。我发现这里的猫是真多啊，每次过来都能发现好几只，而且这个房顶上还藏了一只，和鸟哥的那一只还有几分相似，但是明显不是同一只。上次我带了一点狗粮放在这里，还在这儿嘞，给这狗子弄一点让它吃一下。它吃饭的家伙也不知道去哪儿了，就放这个位置让它吃。很明显它又长大了不少，但是感觉它好瘦啊，腿这么细，也不知道这种狗子长大之后到底是什么样子。在这个位置也丢几颗狗粮，这上面藏了几只猫，它们胆子还是挺大的，狗粮刚丢它们就过来了。这家伙狗粮都没吃完呢，一直跟着我。最近家里都没有火腿肠了，下一次买了之后再给你带一点。我刚才带这只小狗子出去转了一圈，不知不觉又拐了一只大狗回来了。爷爷胆子还是挺大的，还敢摸它。这种不熟悉的狗子，特别是大狗，我不敢摸，我真怕它突然给我来一口。刚刚它对我还挺热情的，然后它转了一圈，自己又跑掉了。然后我还说我开车去别的地方转转，这狗子真是离谱啊，直接往我车上跳，推都推不下去。上一次它只是试探往我车上爬，这一次直接不客气。我觉得这个狗子就差把要跟着我混这几个字写在脸上了，越来越过分。然后我开车走到半路，我发现它居然悄悄地在后面跟着我，没办法，必须要把它带回去拴起来。把它给送回来了，给爷爷说了，让他等一会儿一定要把它给拴起来。主要这大马路上车太多了，很危险。溜了，不然这家伙等一会儿又要追我。今天又是一个高温天气啊，这狗子还活着在吗？嘿，我还以为你领盒饭呢。检查一下狗窝有没有被霸占，好像霸占了，但是并不多，影响不大。这天气还是睡水泥地面比较凉快，虽然说它睡觉的地方比较多，但是这是它的狗窝啊。鸽子又进来了，走了，跟我走。还咬我是吧？你们看这货咬我痛不痛？我感觉它想把我这一块肉给扯下来。我这么厚的皮，你扯得掉吗？这只鸽子继承了我养鸽子的优良传统，爱咬人，爱转圈圈，我很喜欢。怎么又去狗窝了？要不你陪鸭子下水游个泳，如果淹死的，我会把你捞上来。还不下去嘞？今天又是一个高温天气，我要看一下最不靠谱的小动物都去哪里了。
特别是大公鸡。大公鸡我找了一圈都没找到，肯定又去邻居家了。昨天我有个兄弟开玩笑说要给大公鸡煲汤嘞，我现在打电话跟他说大公鸡失踪了，吓唬吓唬他。您好，您的电话因欠费，暂时无法播出。话费咋用的这么快呀？又欠费了，回家连个无线网充一下。到账了。现在充话费真的是方便快捷，比线下还要便宜不少嘞。我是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充的，顺便教一下你们怎么充。点商城进充值中心，或点评论区领取最高4元的话费券，去评论区看看吧。家里找不到，那就出来看看。我家大公鸡串门特别规律，所以说直接来邻居家的鸡笼，一下就找到它了。它正在和邻居家的母鸡聊天呢，说都是鸡语，我一句都听不懂。邻居家之前养了一大群母鸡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全都挂了，就剩这一只了。只要大公鸡一放，它就过来了。如果有一天我家大公鸡也挂了，那就是它的命，因为只要放出来，它就追过来了，赶都赶不走。而且我发现这几天站在我手上都不对着我打鸣了，只能关起来多。来，吼一嗓子，明天说不定我心情好，放你出去找母鸡，快点。终于听到这熟悉的叫声了。好了，今天就不放它了啊，太热了。这2只比较亲人的喜鹊也回来躲太阳了，刚还在我手上抢吃的呢。这一群喜鹊就它们2个挺粘人的，剩下的全是白眼狼。其实这个家伙是挺亲人的，我现在2、3天都不理它，一拿食物它马上就追过来了。所以说啊，小动物和人一样，每一只都有它的性格，区别很大的。把大公鸡关起来，我也放心了，主要就是担心它中暑了。走了，我也该回家了。
号的孩子是真吵啊！本来朋友要了，结果是一只母鸭子，别人也招架不住，现在没人要了。刚才我试图把它给抓住，然后关起来，没抓到，和野的一样。它也不和另外几只科尔鸭一起玩，反正就是一天叫到晚。有的时候半夜2、3点，它还在外面叫了。正好小鸽子在我旁边转圈圈，就派遣你过去把它给抓起来。别光咬我啊！飞到池塘里面吓一下它，它就上来了。这也不靠谱啊！赶紧给我过来啊！别钻狗窝！哎，这小子又钻到狗窝去了。2天没有清理狗窝，这里面好像又有材料了，不过没那么多了。最近他找不到对象，盼头越来越低了。就从这里我还说精准投放呢，这鸭子已经跑了。好了，你也没啥用了，你可以走了。鸭子已经上来了，你们看一下我最近抓多少鸽子，都是自家鸽子繁殖的，还有好几只没抓到的。而且前不久有一个朋友又送了2只鸽子过来了，他说他不养了。左边这只还挺漂亮的，目前不敢放，等过一段时间稳定了放出来让他们自由配对。好了，鸭子已经被我抓到了，而且你们看一下3号的孩子有多丑啊，嗓门又大，看你们以后还要不要3号的蛋。3号的孩子我发现青色全是母的，刚把3号的孩子给抓住，他就飞过来了。3号现在也很丑，重点是他们一家都很丑，丑到一起去的。你们看一下他们有没有什么区别？翅膀这个位置他们是比较像的，但是有一点区别，3号是公的，很安静，而且下一次换羽毛就会很漂亮。它1年要换2个颜色，这一个颜色是最丑的。但是母鸭子就不一样，它会一直丑下去，就这一个颜色不会变的。就目前来说，它们长得还挺像的，所以说我猜你们以后再也不会要3号的蛋了，招架不住啊！把这个家伙收编了，关起来，太吵了。养科尔鸭如果怕吵的话，要么就养1只公的，要么就养1公1母，不然的话那个嗓门啊，一般人招架不住，别人还要投诉你。不过在我们农村没什么影响，地方大。这货为啥你要换这个颜色的羽毛呢？真的是不好看啊，除了耐脏没什么优点。命运有的时候可能就那么一瞬间它就改变了。家里买了100个鹌鹑蛋，本来是要煮着吃的。今天我看到鸡鹅的时候，突然想到了我以前养的鹌鹑，也很亲人。有一次忘记关笼门了，一只掉到池塘里面淹死，还一只不知所踪。正好家里买的有鹌鹑蛋，所以说孵化几只玩一下。其实家里最近还买了很多鸡蛋，但是就是没有兴趣孵化。随机挑选了7颗蛋，我要孵化葫芦娃7兄弟，也不知道这个蛋的受精率怎么样，反正孵化着先看咯。一般17天左右出壳，有4颗蛋受精，这已经是第17天了，基本上都在出壳了，比我预想的还要好。这一颗蛋被我剥了一下，影响不大。这种鹌鹑的话一般不用去剥，只要是温度湿度达标的话，它们基本上都会自己出壳。这一颗也在自己着壳，还有一个太黑了看不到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这个干脆我手动给它辅助一下算了，反正马上也要出壳了，剩下的就交给他们自己喽。又是新的一天，我的葫芦娃7兄弟这3只顺利出壳了，蛋壳全部捏碎，然后给狗皮膏药吃。被我辅助的那一只昨天就出壳了，另外一只昨天晚上出壳的，今天早上又出壳了一只，还有1颗蛋到现在没动静，我也懒得看了。有没有觉得它们特别小，我都不敢放地上，估计一跑就没了。刚刚放到地上试了一下，太活跃了，特别是这一只穿深色背带裤的。安全起见，找一个小鸟吃食物的盒子给它们放着，然后我要试一下它们的躺手能力。刚有一只一躺到手上就直了，真的就这一只穿背带裤的非常与众不同啊，给它往手上一放，它就这个样子了。换一只试一下，一点都不好使。最小的这一只我也试一下，这家伙也不愿意这么躺着啊，怎么穿背带裤的就这么与众不同呢？而且让我想起了一位故人。来，我们再来玩一下。
你们看，它动作一气呵成，还挺好看的。真有这么神奇吗？再试一下，就是这么神奇。就这性格，以后必须要重点培养。来，见一下布丁，以后你们都是好朋友了。放在狗布丁的身上，你别拿屁股坐它啊，这一下就扁了。哎，这家伙你干的啥事儿啊？算了，你还是躺在我手上吧，安全又有保障。我们家布丁最大的优点就是不会欺负任何一个小动物，换成其他的狗子，可能就会一口一个。走了，赶紧住保温箱。